今天我来了，我最害怕的地方，也是我最不敢来的地方。我来之前啊，我都视频我都没敢拍。之前我在这边手术了4次，可怕。最害怕的就是每次来复查。然后今天我是早上7点多来的，现在3点多了。然后检查也做完了，然后医生复查什么的都看了，结果还挺好。悬着的心也放下来了，因为我前段时间我这个脖子里面有那个固定，然后它老是响，我老以为它那个是螺丝松了，就感觉螺丝松动，就可焦虑可害怕了。然后又来这边去看了一下，车费也花了差不多3000块钱吧，因为我只能坐商务座，坐那个1等2等的暂时还不能坐，商务座就我一个人就来回就2000，一辆跟我一起，他呢给他买了一个2等座，2等座的话2张票也600多，然后检查就花了不到30块钱，车费花了3000，吃了2汉堡多少钱？吃2汉堡30。30，总共花了吃饭加检查，目前花了不到100块钱，都在路费上面，但是还好检查的结果都挺好。然后呢，现在回去了，回去的心情比来的时候心情好了很多。然后拜拜，回家了，不早说话了，好了，拜拜。